大家好，上次有跟大家开箱分享过，我从日本那边买了一条 RK 的银链回来。那现在我要去装上这条链条。那时候我就有说，就是因为我的链条已经有死木了，再加上我的后齿盘的固定座那边有滑牙的问题，所以这一次就是要去一并处理。那等下的流程大概就是这样吧，就是我去车店，然后他们开始换我的链条齿盘，顺便帮我做那个换机油的保养。哦呦，你不要耍宝啊！哇，还真的这样做冲啊！那在做保养的同时呢，我也会把拆下来的后轮带去轮胎行做个更换，然后在换完后轮之后，再把轮胎带回去。那时候链条齿盘应该都已经完成更换了，那再做个一次的装回，就不用说还要再拆2次轮胎，就是让整个作业比较方便一点。当然车店会借我代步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继续去车店吧。昨天已经换完了前后齿，再加链条。那这一次因为它的齿盘座损毁太严重，所以我整个后哈姆就是齿盘座都是整组换新。然后可以看到这个新的 RK 银链真的相当漂亮。我已经骑了大概100公里左右的路程吧。那整个链条的一些润滑油那些已经有点磨开了，在阳光下，这整个链条的那个光泽啊非常漂亮。它不是一般链条那种铁色，它是有镀一层亮银色的镀层在上面，我觉得比黄金链的那个质感又是另外一种不同的美啊。对，虽然说它是银链，但是它的美感也是相当的不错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它转起来其实是没什么噪音的，它的转起来噪音比外销版的黄金链还要小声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它这边的固定扣啊，也跟外销版的黄金链条不一样。如果你是用外销版的RK 链条，它都是用一个快扣这样子扣上去。
那这一个它就是直接用打的，它要用特殊工具。不过那个时候因为车店它没有这个工具，所以我们算是有点土炮的把它打进去。那这个还要再观察，如果有疑虑的话，我还是会去给专业店家做处理。然后这边就有写它是 RXW 的等级，那网络上会有一些 RK 的链条的等级表，大家可以去参照一下。好，那我现在发动给大家听听看，看它链条转动起来的顺畅度跟链条噪音怎么样。来，我现在打一档了，来上游戏。大家可以听到它链条转动声其实非常的小声，那这是很客观的一个声音啦，因为前后齿盘都是新的，那这时候就是不会受到前后齿盘影响，就单纯就是链条的噪音，大家可以听听到这个声音。OK， 大家刚刚有听到那个链条声音，其实它的链条的噪音非常的小声，然后它整个滑顺度也是非常的好。实际上呢，换上去之后骑起来都感觉车子有变轻快的感觉，整个骑起来感受非常的棒。我觉得这个链条虽然比外销版的520黄金链还要贵了几百块，但是我觉得非常的值得，大家可以去买来用用看，因为它整个顺畅度跟骑起来的轻快感都不是外销版可以比的。那真的蛮感觉啦，就是没有买错了那种 feel。对，目前骑了100多公里，觉得这条链条真的是很赞。那也推荐大家去买来用用看。我这条链条是在 WeBike 上面买的。那如果你有亚马逊啊、有乐天那些，你可以购买的话，那你也可以直接去那边买。好，那这次影片就先分享到这边哦，我们下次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